因为他们没法管理，是吧？是会这样，你们是不是会讨厌？这个没关系，这个是可以从权限上可以控制的。你可以说 APP 你这个用户你不可以 create database，所以刚才那个做法是要 fail， 但是你会先帮我建就 OK 了。应该说你刚刚说可以扩充嘛，那它比如说我真的这台 Howard 就是有些零配我要扩充到第二台的时候，那它会 rebalance， 对，自动会 balance， 自动会 balance， 对，它会比如说会有那种replicate 的那种，对，也会，这个是在创建资料库的时候就 default 会做，还是说？你创建的过程，对它，如果是你是分片的数据、分布式数据的话，它 by default 不会分布你所有的数据，你要告诉它，我这个表是要分布式存储，只要告诉它一次。是告诉它是表，白表，对，不是白资料，不是，是按照collection 或者是 table。那我可以等它长到真的已经没有办法扩充的时候，再把它换成是分散式。对，一般都是这样。就是真的已经没有办法要扩充那个 moment， 我再来把它变成。没错，变成分布式的可以。然后那时候它就会有 replicate 功能。就是写多份的。我知道。你留着这个问题，等一下我会讲一下具体的那个 replication 和 sharding， 这是两个概念。就是说 replication 的时候，其实不是我们刚才说的分布式。我们有两种，一种 replicate， 还有一个是 distribute sharding。对。好吧，我是想拖点时间，可以开始。我们先来关注一些真的我们知道的。OK， presentation 有100页，我们可能不会讲100页，不用担心。我们会挑一些来讲。哪个讲的觉得想睡觉，我看到有人想睡觉了，我就直接跳过去，换一个好玩一点。好，这里有 overview, data model, application, sharding, performance, deployment, security, big data integration 等等，然后和其他的那个数据库的相比较。就这个讲一下午没问题。不过我们不会的，我们会挑一些比较有用的。可以 overview。首先，关于一点 MongoDB， 我是 MongoDB 公司的员工。那么 MongoDB 是一个 open source 的开源的数据库，也是一家公司的注册注册商标名字就是 MongoDB 公司，位于总部是在纽约时代广场。大家以后去纽约旅游的时候，肯定会跑到我们公司旁边，因为游客基本上都会去时代广场逛一圈。我们公司到时代广场跟走路就是几十公里的路程。我们其实现在有700多个员工了，因为我们每天基本上增加1个新的员工的速度在快速的发展。然后有全世界有十几个分公司。我们在大中华区的话是在香港、北京、深圳和上海。台湾正在努力，但是我觉得有理科技这样 partner 的人应该是不需要再分公司。对，我们现在上面是2000多 customer 是付费用户，其实已经3000多了。是因为我们有2个版本，一个是商业版，一个社区版。社区版是免费使用，商业版是要付费使用。那么我们这里讲就是3000多是商业客户，包括了很多，基本上金融行业的前10都是我们客户 ，Telco 前10都是我们客户，包括我们在台湾最大的IT 公司富士康啊。或者是什么也都是我们的商业客户。大陆就更多，各个银行、那种 IT 企业、物流企业等等。那 MongoDB 在之前的话，经常有人说你的 use case 在哪里？发展到这么多年，我们也是7、8年了 ，use case 基本上是涵盖各个行业的各种应用场景。除了一些少数的场景，我们说与其一个
过去说这个场景、那个场景、这么多场景可以用，我觉得更加合适的就是说有些场景不太合适，因为那是比较好说一点，说的很快就可以说清楚。MongoDB 不太适合的场景可能就是 core banking， 比如说你们的银行里面做一些核心交易系统，主机上那个事情我们还不能做，我们也做不到，我们也不想去做。然后是一些另外就是比较复杂的那种 ERP 系统，就是上来几百，你看表的数量，一个数据库上如果是有6张表、几百张表，或者甚至几千张，我见过最多的 SAP 一个系统里面是有32000张表。我不知道 DBA 小姐你要去看，让给你一个系统里面有32000张表的时候，你会不会决定要辞职？那你们的表数有限制吗？表格数有限制吗？我们的表的数值没有理论上的限制，但是有 practical 的限制。如果你的 MongoDB 的表的数量有几百张的话，你会发现 MongoDB 会很难用，因为我们没有很好的 join。我们就是说，你如果按照我们的设计的话，表的数量不很多。所以你不建议不建议正规化？对，正规化是我们的敌人。就是不做这个。我们叫反正规化，不是敌人啊，就是说，如果你按正规化去做的话，你就会发现把自己就是拿我们叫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因为MongoDB 不是按照关系型设计的一个 database， 你不能按关系型的模式去设计。所以你一定得做这个事情的时候得小心。很多人确实是来自于关系型的背景，所以他会按不自然就下意识就会用一些那些模式去设计，然后你会发现这个 MongoDB 不是个 database， 不是它的阿里 database， 事情做不了，很麻烦，要花很多很费很劲，效果还不好。所以一般来说 MongoDB 的应用复杂的应用比较复杂的你会看到有几十个，常见的那种应用可能就是10个左右，10个以下都基本上能搞定。但是因为我们一个表就相当于很多个关系表里面的内容，所以内容没有真正的少，只不过在表设计上会有很大的不同。这一点我们会在最后一部分会设计表设计。这里面一些客户的场景，比如说大都会，然后在 Polygon、Bosch， 有名的 ADP 是做 HR 的，然后还有一些比较 Orange 是做电信的。Expedia 大家都知道 ，eHarmony、MongoDB 对这种婚恋网站非常好，好几家婚恋网站都是用 MongoDB 做的。有一次2012年的时候出了一次很大的事情 ，OkCupid 是在三藩市的一家startup 专门做婚恋约会网站，他们就是成功率特别高，然后有人就把他们的数据给挖下来了，上面全是真实的信息啊，姓名啊、工作啊什么在哪里呢？因为你要为了找对象嘛，你要是诚实一点，对吧？然后好像是几万和7万的数据，现在你还可以去下载，被公开出来了。然后大家都是 MongoDB 的问题，其实不是 MongoDB 的问题。虽然 MongoDB 的安全那时候确实有问题，但是还真不是 MongoDB 的问题，是因为他们就是想写了一个脚本去爬嘛，把这些信息爬下来，所以跟 MongoDB 完全没有关系，但是被我们拉下了水，把我们还是拉下了水，说泄露数据。但是我想说的事情就是 MongoDB 对婚恋网站为什么好呢？因为婚恋网站的特性是什么？你想象一下，你这个人他有很多属性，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册过婚恋网站，有可能很多我是研究过，我没有注册过，但是我是研究过。为什么？纯属技术啊，没有其他原因。怕我老婆听到，挺麻烦。婚恋网站的特点是什么呢？你一个人注册的时候，他会问你几百个问题。你喜欢宠物吗？你喜欢吃法国菜吗？很多属性的话，其实跟你没关系，但是他为了照顾所有的人，他会列出非常详尽的。所以很多属性它是不适合的。我一个人可能就50条有效数据，其他200个字都是空的。那么 MongoDB 的好处就是说，我只需要你对我这个人来说，可能就50条有效信息，我就存50条。对安迪来说，安迪涉猎比较广，又玩这个又玩那个，他可能就200条数据。在传统关系数据库的话，设计这种模式就比较麻烦。欢迎。那个坐。你要坐后面，坐是前面。
前面吧。来，坐前面。来，坐近一点，坐近一点。这个迟到比较有福利。啊，他们这是两个电脑。两个电脑。他们过去有用 MySQL。哦 ，OK。有用 MySQL。可以坐这边有个。你们没有来的太晚，我给你们拖了不少时间。因为你们有福利哎。对。好，我们其实刚刚开始，也就是3、4个片子，我可以快速的回忆一下。对吧？正是2、3个片子。只是讲一下我们 MongoDB 的公司的，在时代广场有机会过来我们公司做客，没有错过任何有价值的信息，可以说。OK 那么我们现在是讲到 MongoDB 的 use case 在各个场景都有用到。我刚才是举一个比较真实一个例子，在互联网上用的比较多，是因为利用到 MongoDB 的它的那个文档模型比较有弹性，就是我关系数据库里面第一行和第二行是完全一样的结构，对吧？你有10个 column， 10个栏位，你第一行是10个栏位，第二行肯定也是10个栏位，100%。MongoDB 不一样，我第一行我有50条数据，第二行是 ending， 还有200个字段的数据，没关系，非常高，非常 happy 放在一起，我们可以支持的非常好。所以这种场景他们会喜欢用这种 MongoDB 比较灵活的东西。还有比如说是 eBay 是我们很早的用户，eBay 上有很多场景放在 MongoDB 都数不清了，大概100多个 PIM 都是用 MongoDB 来做的。开始的时候是用来存那些电商信息、产品信息，各种各样的产品在它的 catalog 然后 product attributes 也是有同样的类似的问题。卖鞋的那个 attributes 是什么？颜色、大小、尺寸，对吧？卖 iPhone 的那就是另外一种，你是64G、128G， 完全不同的 attributes。原来的方式在关系里面也可以做，但是做的不是很直观。在 MongoDB 里面，我不管你是什么样的 attributes， 直接放到我一个表里面都可以做，因为我可以支持动态的模式嘛。好，这是个 MongoDB 的database 的一个 architecture。我们支持叫做 pluggable 那种架构。我下面可以就像 MySQL 一样，可以有那种不同的数据引擎。比如说，我们现在是默认是 WT 是一种高性能、支持高性能读写的那种 Wide Target 这个存储引擎。我们也支持 Nmap 是一个基于内存映射的，可以做快速的那个对那种快速以读为主的场景。如果内存数据都在内存里面的话，它对读的 latency 会支持得非常好。然后还有一些专门是做 in memory 的，还有做 encryption， 还有一些第三方的，比如 RuxDB 等等，你都可以把它直接放上去，就可以跟 MongoDB 一起来使用。那么前面的话，你就可以说从场景的角度，你也可能是做 content、CMS 系统我不知道大家了解过没有？最大的2个，一个是 Adobe 的 AEM， 还有一个是 Sitecore。Gartner 的 report 上你可以看到是最右上角最 top right 那两个，全部是用 MongoDB 来做 data store。就是因为 MongoDB 的这个一个量很大可以存储，另外就是它的模式比较灵活，可以存各种各样 unstructured， 就是非结构化、半结构化或异构的数据。IoT 物联网，然后做广告 ad service， 做分析客户行为分析，然后做 archive 是一个也比较常见的场景，就是用来做那个 log 呀，或者是那种 transaction 那些长久的存储，因为我需要很多年的数据量，我关系里数据库放不下，我需要用分布式的MongoDB 才可以来做完这个事情。OK， 这里面就是有更多的 logo 了。Google， 我可以讲一下 ，Google 和 Apple 现在是我们2个比较大的客户，反而是大家可能会觉得奇怪，连这样的公司都会，这科技公司都会用 MongoDB， 特别是 Apple。Apple 最近决定把所有其他的非关系数据库 ，Cassandra、Couchbase 他们一大堆都有 ，Redis 和什么，他们决定系统化的把它们迁移到 MongoDB 上来，就是他们觉得用了一段时间以后，他们希望是简化他们的 technical stack。如果做运维的兄弟都知道，其实对你们来说，你们希望你们的用的技术、用的内容越少越好，
管理起来才方便。你不希望是有100个数据库，对吧？200个那种什么缓存那种系统，每一样你都得去学习，说实话，对吧？花时间过来参加培训啊、考证啊，然后明白这个坑在哪里啊，对吧？然后你更希望就是说能有真的是一个能做很多事情的话，我在这上面钻了以后，研究了很透以后，真的可以用，就是说我的工作会轻松一点，不用成天在学一点新的东西。虽然说新的东西是很好，但是从我们的每天的时间来说，我们还是希望能够有一个技术 cover 很多场景。这就是 Apple 为什么在做这样的事情的一个原因。他们希望就是我们不是我们的主业是什么？我们是 iPhone 和 Content 在 Apple Store 里面。我不是说在后台 database 里面想做的怎么好啊，各种各样的技术我们都会有。我们那个我们认为不是我们的主业，那我们就要尽量可能用一个好的技术来做这个事情。MongoDB 我们刚才讲了，就是在我刚才说的10大，对吧？现在是40，这个数字真的是刚刚加入 MongoDB 的是10，每年都在增加。基本上你能想到的比较 top、world top， 就是说台湾地区可能还比较，我们正在我们有知道几家金融公司在做，但是在国际上，我们能知道的高盛、巴克莱、汇丰、花旗、Bank of America、Capital One 这些大的金融机构全部都已经是我们的大型客户，就是说不是在1、2个项目在使用，都是大规模的在使用 MongoDB。你们是雅信是吧？亚太电信，简称雅信，但是跟大陆的雅信应该是不一样吗？不一样啊。他们是那个富士康的子公司。富士康集团。那富士康对，富士康我刚刚成为我们的客户嘛，大家你们听说过吗？听说了吗？我们是我这个项目还是我参与的，在深圳嘛，他们会在好几个项目上开始采用 MongoDB。那泰国的话有很多应用场景，比如说华为是在应该有10个项目都在大规模的使用 MongoDB。最早的是 Telefonica、Orange， 在欧洲的那些跟 Verizon 都是我们的客户。很多应用场景在包括雅信是用了几千台那个 MongoDB 的 instance 在大陆地区。这是一个有一家公司叫做 DBEngines.com， 他们专门是做 database 的那个 ranking， 就是说看这个数据库有多流行，使用多广泛。前3名是 Oracle、MySQL、SQL Server， 没什么奇怪，他们已经有30多年的发展历史。MongoDB 相对来说比较年轻的。那么 MongoDB 虽然是排名第4，但是其实在所有的 NoSQL 新一代数据库中，它是遥遥领先的。其他的是 Postgres、DB2、Microsoft Access 都是比较老的关键数据库嘛。Cassandra 是唯一的一个就是说这里面有 NoSQL database， 但是离 MongoDB 还是很远的。OK， 这里是更多一些吹牛的资本。2015年被高盛评为leader， 然后在 Forest Wave 里面是，你可以看到位置是在最右上角，最右上角就是最 strong， 不管是从 strategy 上面还是从当前的那个 offering， 目前我们已经有的 capability 上面都是排名在第1的。这是在 NoSQL 这个 space 里面没有跟关系相比。然后 Largest Ecosystem 我们现在已经有2000多万的下载，就是说光从下载 MongoDB 下载来，因为我们有开源版的嘛，你们很多用户直接就是不需要通过我们就是可以下载，来放在他们的生产系统里就可以使用。我们没法统计到底有多少台在生产系统里面，但是我们可以统计的是下载量。然后我们有个网络大学免费的，大家可以去参加。上面已经有40多万的学习的学生，是否完全毕业我不知道，但是有40多万注册的学生。我们有个云服务，有4万多的用户，然后有35000多个线下用户组，然后有1000多家科技合作者就是 partner 合伙一起开发的。最值得一提的就是 IBM 了 ，IBM 最近从去年开始。最近跟我们成为一个真正他们选了一个就是说2个 database，
还有一些其他的大数据结构，大数据技术来做合作，在他们硬件上面推出就是说一体机的那个方案。Database 选的就是关系型，选的是 Postgres， 非关系型选的就是 MongoDB。那么我们有这样的一体机来，他们给了200万美元，让我们去帮他们开发一套方案，可以跑在 IBM 上的那个服务器上。这也是证明，就是说他们看好，从 IBM 这个国际商业机器这个最大的科技公司来说，他们觉得 MongoDB 是一个非常靠谱的，因为是在行业里绝对是最领先的这个 database。OK， 这里顺便给我们公司做一下广告啊。那么 MongoDB 是一家就是说 MongoDB 这个开源软件，其实是我们公司99%的代码都是我们公司提交的。虽然是个开源，不等于就是说真的是一个松散的组织，它有不同的开源方式。我们的开源方式就是我们把我们的代码写完了以后公布出来，这种开源方式。实际上 MongoDB 拥有这个 IP， 然后也拥有这个发展的方向，这样的话才对企业知识能够做得比较好，能够照顾到企业客户的一些利益。那我们提供的是工具，企业管理工具。当我们在企业部署的话，需要监控啊、备份啊、管理啊、部署啊，那么这个就由企业版来提供。Security 安全，加密过程或者是认证等等，都是由企业版里面来提供。我们可以提供一种商用的 license， 这样的话可以允许你去发布你的产品。否则的话，因为我们的开源 license 是有一些限制的，你不能随便的拿去发布MongoDB，因为我们的 license 才对商业化 license。我们提供24/7的 support， 还有就是提供一些 on-site 的那个 service， 就是professional service， 可以来现场帮你们做一些性能调节啊，性能优化，然后设计等等这些模式设计等等工作。好，也简单介绍完了以后，我们来看一下 MongoDB 这个它的文档模型。我们说，在这里是一个亲爱的你们几位，刚才因为没在这里，你们情况，你们对 MongoDB 有过了解吗？目前呢，我在用的 Elasticsearch， 所以你们对 JSON 有了解，对 MongoDB 应该是还没有用过，是吧？MongoDB 的数据模型是一个 JSON 文档模型，在右边就是我们的文档模型，左边呢就是我们的关系模型。关系模型的话，大家我们刚才说到几张表的时候，那么这里当然举个例子，是2张表。那么2张表的数据，这上面是人，下面是车，我们通过外键 foreign key 把它们连接起来。当你需要显示一些信息的时候，你查2张表，把信息拿到一起，然后展示。谢谢。MongoDB 的话呢，这些相关的信息我们就在一个文档里面，一张表。所以说我们的表的数量会大大减少，就是因为这个原理。我们会把相关的数据用 JSON 的结构，这种我们叫副文档，用一个文档就可以表现出来所有相关的数据。你看这里可以 first name、last name、city、location 就是数组。我们的值字段可以是一个复杂的值，不是一个单值。再看 cars， 我这里有几辆车呢？有2辆车，我直接建一个数组。数组里面有2个子文档，每个子文档又可以有字段名、字段属性、字段名、字段属性。那么这个就是一个 JSON 的好处，它就是可以嵌套，而且嵌套很多层。当然，实际上大家记住，嵌套太多层，使用起来会比较麻烦。一般2到3层是比较好的一个设计。如果真的太深的话，你会发现那个数组的嵌套太深是不好用，就是说有些 operator 会难以进到那里面去。这里来看一下这个我们的反范式设计是怎么样的。比如说这里面是我们1、2、3、4、5、6张表，表示的是一个那个关系的 model， 是一个HR 的 table。我这个 employee Justin Dunham， 他说我的 ID 是9950，我的 department 是500。我请问一下他是哪个部门的，你知道吗？看这张表，不知道，你就知道是500号。你要怎么样才知道呢？你要看这张表连起来，你才知道它属于 marketing。那 MongoDB 的设计就是说，打单式嘛，我就直接把这个相关的内容，真正的最终的那个内容，直接就放在这里。
甚至于就是说一对多的关系，刚才只是1对1，刚才只是真的是 master detail， 对吧？一对多的关系，我这个人有什么样的 benefits， 有健康计划，有牙齿dental insurance、health insurance， 我觉得一对多的关系，我都可以甚至放在一个资料里面，变成一个数据。所以极端的情况下，你有6张表对吗？我还是1张表。这个时候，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就是说，我就变成了一个这样的结构。我有1张表的事情做了6张表，那么可能 VBA 可能会问，大家来看一下这个例子 ，marketing， 我是市场部的，这个 Justin 这个人，市场部有100个人，那这个 marketing 这个词儿是不是会重复100次在 logo 里面？对，会重复100次，这就叫冗余。那么这在关系型设计里面是一种大忌讳，这个是反范式，这是错误的。不符合第3范式的约定，因为你这个数据冗余成分太多，这个只是一个英文单词而已。如果是长一点的话，200个字节，那你要重复100次，是很大的浪费。在MongoDB里面，这就不是一个问题，你不用担心这么设计会有这种第3范式的问题。我们要让你抛弃掉关系型的那个 constraint。那么你可能会问，我如果要更新这个 我 marketing 变成我说要变成 community marketing， 那你是不是要更新100次？回答是 yes， 你确实要更新100次。但是呢，你想一下，你这个数据这个 marketing， 你这个部门，你1年会换几次部门，或者换部门的名字？会每天都换吗？可能吗？那不就一团乱糟吗？你的部门可能1年会换1次。名字会改，或者是3年换1次，所以你3年才有更新100次的这种需求。相反，你会这条记录会被读多少次？无穷多次。我读的时候我是不去做交易的，我直接就可以读过来。我一下子从1个表里面读数据，肯定比你读6个表的数据要快很多很多，而且也容易做扩展、分布啊这东西。所以我们做的事情就是说，针对其实业务来说。我其实更加需要很多设施。如果是读多写少这种场景的话，这种设计就非常 make sense。所以我们说担心冗余，之前为什么冗余是不可以的？80年代的时候，关键数据库产生，那个时候大家知道，1个 gigabyte 存储是要10万美元，还不是 online， 这是 offline storage。所以你是不可能让它存100遍的，存100遍，那你就是你在把钱扔在水里嘛。所以他要想办法优化到，就是说你真正的数据，如果是重复的数据，我只要存1份，然后我用一个 ID 去 reference 就可以。但现在已经不成立。现在我们经常说，百度给你1个 TB、2个 TB 实际上是百度 online storage free， 存储很便宜，然后还有压缩，你这个重复100次，很多时候会被压缩的那个算法发现。就会被优化的，真正落盘的时候其实也不会让它们存储。OK， 所以这就是一个反范式的一个演示，就是我们会怎么样来设计 MongoDB 的文档。这个例子我们刚才已经讲过了，所以就不用太好。我们看一下 MongoDB。我们说 MongoDB 是这个文档模型，它有个什么优势？除了非常丰富，可以存储很多数据结构，它还非常灵活。灵活在什么意义上呢？我们的文档结构是可变的。其实我们刚才已经举过例子了。这个3条记录，这是3条记录，是电商的一个表 product。